本题的题型是三角函数微分之微分连锁律，给定 f of t 等于一加 tangent t 开三次方，求 f prime t 等于多少？首先，我们将 f of t 一加 tangent t 开三次方写成括号一加 tangent t 的三分之一次方形式，接着透过微分公式对 f of t 做微分，我们得到 f prime t 等于三分之一乘上括号一加 tangent t 的负三分之二次方。那因为括号内还含有 t 的函数，所以我们要再对括号做一次微分，也就是乘上一加 tangent t 的微分，就会得到三分之一的括号一加 tangent t 的负三分之二次方乘上 secant t 的平方。那透过整理写成三倍的括号一加 tangent t 整个平方再开三次方分之 secant t 的平方，就是这一题的答案。